捉住他！不，别动他。嗯，你不怕死吗？这小兄弟太漂亮了。哎，要是个姑娘，那该多好啊！是啊，要是个女的就好了。漂亮的小伙子也拿起了枪啊！可惜，真主不忍心让你学会使用这屠杀生灵的东西。那你的手指要扣住那扳机，你的子弹才会射向我胸膛。要这样，看见没有？要这样。小伙子，你若打死了我，就不会再有第二个人救你走出这个有魔鬼的山峡了。是啊，要不是看你长得像个小姑娘，今天就让你喂狼了。对，来，跟我们走吧，小兄弟。嗯，老爷爷，老爷爷。啊。行了行了，老人已经去见真主了。过来，啊，伙计们，把这老人的尸体埋起来，我送他去克拉玛扎吧。那我们先进山等你啊，行。下来吧，小兄弟。这就是克拉玛扎，你到家了。你别见外啊，我是个军人。马上要去营部报道，不能再陪你了。哎，小兄弟，你还没告诉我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哼，简直是个哑巴。喂，不过要记住，我是你的救命恩人，长大了别忘了酬谢我。啊！喂，阿曼，哎，回见不回家？又上哪儿啊？回部队啊，大哥，过几天我再回家。阿曼这小子经常不穿军装。最近净和那些不三不四的人来往。哎，有一个哎，从哪儿来到哪儿去？我要去克拉玛扎村找卡米拉阿姨。啊，走到这个路的尽头有个大门，院内有毡房的。明白了，谢谢。哎。大热的天儿，穿这么厚的袍子，你不难受吗？哎，你看看人家，再看看我，挺起胸，就像我这样挺胸。再见。有人吗？孩子，你是不是卡米拉阿姨？是的，孩子。我是海伊尼，库克的女儿。海伊尼，我的孩子，多少年没见过你们了。你怎么一个人呢？我的孩子，快进屋来，快！我爸爸在路上被人打死了，送我的老爷爷也死了。真主啊，
可怜的孩子，这就是你的家。你妈妈活着的时候，我们就像亲姐妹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的女儿。你大叔也上前线了，你阿满哥是民族军的排长，忙得很，经常不回家。平时家里就我一个人，心慌了就忙这些活儿。这样吧，你先把大衣脱下来，喝点茶。你住的地方待会儿再给你安排。孩子，家里的事以后你就会知道的。这房子你住最合适，原来是阿曼的，你看给他娶媳妇住的，可他到现在还没找到。等他回来，让他搬到毡房里去，你先住下。真不好意思。哎呀，快进去，进去呀！